是怎样的耐力，让两万条蛇岛蝮蛇在0.73平方公里的荒岛上上演着千万年的生死搏斗。是怎样的召唤，让346种上千万只的鸟儿飞越8506公顷的山海陆岛。这里拥有1852种生物，737个动物种类。每一种生命都以自己的方式改变着世界。一切生命都是这颗蓝色星球的点睛之笔，都是大自然最完美的设计。他们是一群大嘴的生灵，在有限的选择与浩大的无常中前行。他们是一群流浪的天使，生无束缚，有时也满心疲惫。在人力的跋涉里，我们必须保持对大自然的敬畏。启动259.8，那个热测位器，枕巾的关爱，确保这些天地间的精灵们不会成为断线的风筝。所以我们必须守护这片众生的秘境，因为这众生里也包括我们。